天哪！哎呀，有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小孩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赶紧穿鞋，小姐，小姐，哎，快！爷，我们现在困在地铁里边了，那水已经很深了，我们地铁里边已经到腰了。大家能看到朋友圈的话，帮我们报个顶。我们在沙口路，我们离沙口路很近，沙口路地铁口5号线，这样大家帮我看一下，转发一下。